你们的车有没有类似这样的声音？如果恰巧这样的声音发生在改装刹车过后，你们是不是会怀疑是刹车的问题？如果把刹车还原过后，声音就消失了，你们是否会坚定的相信就是刹车的问题？好，今天就一个视频讲清楚原理，并给出解决方案。这个声音是来自于刹车盘的合头与轮毂贴合面的摩擦力不够，滑动导致产生的声音。这里呢就需要引入一个概念：轮毂与刹车盘的合头，以及刹车盘的合头与羊角轴头，它们并不是靠5颗螺丝的剪切力紧密配合，而是靠轴头上的5颗螺丝对它们实施镜像力，让它们之间被压紧，产生巨大的摩擦力而配合。刹车盘和合头之间也是这样，每颗螺丝10几到20几的力矩，综合的扭矩能达到200多牛米，比一台小车的发动机的扭矩还要高。所以虽然它们是轴向旋转，但是并不靠螺丝的剪切力来获得轴向的同步。而改装刹车盘的合头的面都是通过精密的数控车床加工，表面的光滑程度非常高，而航空铝合金的硬度也比较高。但是呢，轮毂的安装面加工就略微要粗糙一些，锻造的轮毂它的硬度也比较高，两者通过5颗螺丝压紧过后，形变比较小，那它们的接触面也因为单面粗糙而降低，在行驶的时候会产生滑动，而滑动产生合头和轮毂粗糙面的碰撞，就产生了这样的声音。我知道现在你们有2个问题：为什么原厂刹车盘不会有这样的声音？为什么不打方向就没有声音？原厂刹车盘的合头面是相对比较粗糙的，2个粗糙的面容易在滑动当中形成咬合，它们相互摩擦力会增加。而低速打方向的时候呢，由于方向拉杆拉的是仰角，轮胎和地面的摩擦会导致轮胎、轮毂和轴头之间产生分离的力，两者的摩擦力再次降低，所以会导致声音的出现。所以这并不是轮毂的问题，也不是刹车的问题，只是每个行业制造工艺所导致的综合性问题。那么知道了原理，解决起来就相较比较简单了。方法1，用砂纸打磨合头表面，让它变得相对粗糙，并且呢被打磨的表面会产生毛刺，毛刺相对变软，让镜下力产生的摩擦力加大。方法2，合头和轮毂之间加一张这样的铜垫片，铜相对较软，可以填补粗糙轮毂面的凹凸不平，从而达到贴合面积增加，从而增加摩擦力。这2个方法呢，都可以解决掉视频开头的那种异响。当然呢，这里还有些人会使用铜800的润滑剂，这里是不推荐，并且强烈反对使用这类的润滑剂来解决这个声音，因为润滑剂会让摩擦力降得更低。我想这个时候呢，肯定会有店家会说，我们用了铜800就完全解决这个问题了。我想说的是，你只是解决了声音，并没有解决摩擦，滑动依然存在，只是滑动产生的声音被粘性的润滑剂所吸收，你听不见了而已。然而滑动依然存在，当铜800这种物质干了过后，不久声音依然会出现。所以铜800它涂抹的位置并不是在轴头或者说合头上面，而是在轴头中心涂抹一圈，解决的是轮毂和轴头因为长时间的压紧和杂质的掺合导致轮毂很难拆装。最后呢，非常感谢麦斯顿杨总为行业率先迈出了这一步。这个铜垫片呢是由杨总研发，并且呢将此问题公开 ，SCT 也会用上这个小配件来解决如果轮毂和刹车之间出现了配合异响。当然呢，轮毂和刹车配合不仅仅只有这一个矛盾，其他的我们下期来讲。让行业进步是我们每一个从业者的梦想和义务。